咱的这个牛肉酱终于熬好了，熬了1个半小时，看看，哇，太有食欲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一大早，孙俺家强哥去高铁站，要出发去上海了，又要过上就是牛马不如的日子了，是吧？吃个腊扒水全部在车上，我开车带你，好不好？天天都是你带我。走了，到高铁站了。强哥，好好的干啊！别动不动都回来了，啊！多挣点钱。都点那些东西吗？走吧。进去吧，走了哈，好好的干，听见没？就这样走了吗？不打个招呼吗？已经把老公送到高铁站了，现在说一说我送俺老公的心情。我跟俺老公结婚已经有14年了，我们结婚的第1年，他都外出打工，我们经常过着聚少离多的日子。刚结婚的时候，他每次出去我都会哭，都会难过，就想着他在家里面多待一段时间。那时候刚嫁进他家，对他周围的环境呀，包括亲人呀，还有生活习惯都不太熟悉，就想着他能在跟上陪陪，心情会很好。但是没办法，为了生活，他不得已还得选择出去。到现在已经过去了10几年的时间，每次出门打工都是我送他。现在已经习以为常了，我就觉得现在送他，出门就像去菜市场买菜一样的，再也没有当初的那种难过、伤心，还有恋恋不舍了。我不知道这种情况可对你们呢？结婚结过10几年的夫妻，是不是也像俺们这种？俺们是不是有问题了啊，家人们？好了，不多说了，接下来回家换换衣服，准备出发去河南。今天要做一道大菜，非常好吃的哈。等一会儿给老五、老四打电话，让他们2个都过去帮忙。现在我回家收拾一下，换换衣服，出发去河南。给你点东西。啊。啊？来，这就是上了一点弄那些。这个准备熬牛肉酱。熬牛肉酱，牛肉多贵啊！哎，也搁那些。多贵好吗？既然熬牛肉酱，咱肯定得多放点牛肉哎。给你点东西吧，咱还得切菜啊，你得帮我切啊。我哪天没帮你切菜，你这话说的。天天没有切多少菜啊？你那没切多少菜时候我也帮你切啊。人家都给我吃了米饭，我想吃米饭就这个。管，这点没问题，这个绝对好吃。趁上咱妈生的馍，还有没？有嘞，吃完了。那也另外好正好是吃完，明儿还蒸。好，把这所有的配菜咱洗一下子。这个准备料出的是，这个怪不好捞嘞还。这个洋葱也可买我的。香菇，给你摘开。我给他把摘那个辣椒，把那个辣椒。来这个你。好。好棒！你就赶紧收。那有被坏的，然后烂了垃圾。赶紧收，别着来哈。人给我吃啊！不要这个。今天割了10斤牛肉，这所有的菜都洗好了，开始准备来给它剁碎。我拿一个案板去。嗯。
有口头上的。下大了啊，下大了，没拿没弄底下一把。看。这东西我这边的呀，不行。进来。好嘞。好了，准备了满满的一盆香菇，切牛肉，牛肉切成粒儿。这切牛肉是一个工程活呀，和那些。哎，这所有的配菜全部都做好了，接下来开始炒牛肉酱。走，油热了，炸个料油，把葱姜放，这稍微有点黄，把这个葱还有这个盐水放进去。今天全程让你们见证牛肉酱是怎么做的啊！上火头了，把大料也放进去。好了。炸成这个样子，就可以把这个料给捞出来了。老师，接下来最重要的步骤交给你，炒酱啊！你可信任我的厨艺？我信任，真的假的？我信任。我跟你讲，这料油都已经弄好了，不要咱们做可惜了啊！这他妈心弄坏了。啊，给你吃吧，老师。我吃过不爱吃，大家都不知道不爱吃。现在这个油很香，你看。已经满屋烧香了。好，交给你，快点。你弄吧，你弄的好吃，我信你的。家里。俺妈一我倒牛肉下来慢慢的。慢慢的。哇，今天肉多的很啊！咱们这个牛肉已经熬差不多了，现在把这个洋葱倒进去，再把这个蒜泥给倒进去。把这个洋葱末给这个蒜末涂上之后，把这个香菇倒进去。过去慢慢的一锅。要大肠难掺。好了，辣椒也可以放进去了。这种的辣椒有小米椒，还有那个菜的红椒。青红椒是吧？能吃辣的多放点小米椒，不能吃辣的就放点这种菜椒就可以。随锅吧，泡来个肉熬。好嘞，熬到差不多的时候，咱把这个酱倒进去。这是豆瓣酱。对，再倒点黄豆酱。甜面酱。真香！听都不带3个馍腿吗？不敢带，你也得吃俩。我怀疑那5块钱那一顿馍都不一定好吃馍。呸！啥不着这来？啥呢？我呸！你肚子疼不疼？你肚子疼不疼啊？小肚子疼没？哦呸！最后一步了，咱们把这个鸡精和这个味精给它放进去，还有盐，还有这个白芝麻。哎呀，这个颜色看起来好诱人呀！对，下饭神器。打屁屁，打呀打，嘿呀，嘿呀！干坏事了，小十一干坏事了。你两个门都娃娃的，你俩那他娃搁的作业滑板呢。这谁画的？这谁画的？看我了，我问他嘞，这谁画的？谁画的？干坏人的。他想写作业，你知道吧？
旁边的是清华北大。来向弟弟看齐哈。咱的这个牛肉酱终于熬好了，熬了1个半小时，看看，哇，太有食欲了。现在给它盛出来。好。点成2盆。2盆，1盆装不完。老五，啊，想吃不？我等着吃了。现在你得弄一个馍。馍我都准备好了。平时不吃馍是吧？对。吃饭啦！哦，这酱熬的。满满2盆。拿馍。拿馍。咦，做的不赖啊！来，快尝尝，拿味儿。好好。啊。不但好吃还好看。这样，我跟你讲，吃酱都这样吃。咦，还是你会吃？咦，一盘加多少来你？多加点儿。好嘞，再来点。好。你看这馍咋能香不？我尝尝。你看这馍，吃不那些。真好吃。酱馍，这个米饭吃这个，好吃。啥味儿？真好吃啊！我跟你说，不但还好吃，还好看，带面条，好吃的很。挺好吃。一口一个馍。天天你都不吃馍，今个又叫那走到这个，他们就叫脑子里，你一个人就别几个馍。馍都不好吃的。照这样下去，馍都不好吃的。就这个馅，我说实话，几个馍，2碗米饭不费事，再弄点面条子。我估计咱们这屏幕前的这家人们都流口水了。肯定的。我听不上这了。今天视频到此结束，明天继续给咱们更新哈。